袂用的，尊生，你千万袂用的去负无天领之约。大哥，你有答应啊，娘，袂用去改变的。阿爹，无天领之约，你定爱如期去赴约。白衣同志非死不可。尊生，你带你去。你为什么要安尼做？为着要白衣同志死。你敢知影，白衣同志是如我将来要依靠的人？我知。知影你为什么要搁叫俊生去杀伊？我的众生，也搁有一个燕中村亲情不能爱。天领之约，大哥无一定会当胜过白衣同志。假使大哥若失败，安尼敢毋是白白断送一条性命？安尼颠倒是害着阮大哥啊！如果俊生若失败，伊死也是好。免让俊生活在这个世间的痛苦。娘。俊生，阿爹，你是毋是已经后悔讲甲白衣同志之约？只是啥物？有代志提出来问。你是毋是想讲要问阿爹，为什么会逼你搁去杀人呢？知，这也毋是阿爹的本意。敢讲阿爹你是被逼？对。狄元新已经死啊，又有什么人通逼你？狄元新的某潘庆珠。潘庆珠阴暗要来毁两堂见你的面。文玉良，恁爸仔囝的性命，还阁是伫我的掌握中。你毋通以为我的翁婿狄元新死，恁爸仔囝就会当自由，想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恁共款，也是都爱听我的指示。若是无食，我随时就会揭穿10几年前的秘密，将恁送去迄个斩首台。夫人，你叫我做的代志，我拢交代我的囝儿准先去做啦。哼，若有做安尼就真好啦。因为白衣同志是杀死我的翁婿的人，所得伊绝对袂用个我。李俊生，我希望你无天领之约，毋通因为恁老母甲恁小妹的影响，心肝软，才抬袂落手哈。哼，
恁若是无杀死白衣童子，也就是恁爸仔囝伫咧自找死路。恁若是有想讲要好好啊加活2年，上好是爱照我的话去做。来啊，恢复！我会祝恁成功哈！阿爹，敢讲咱爸仔囝一世人，拢毋是为家己伫咧生活？忍耐，咱来忍耐，要忍到这当时，忍甲找到你的小弟为止。若是找到你的小弟迄一天，阿爹就无想要活，咱就免搁再听那个指示啊！除非你讲出理由来。我甲你讲，梅俊生，就是我21年失散的大哥。这就是你。你若来担心，敢讲，我可用去嫁予一个害死阮大哥的少年心。是如我，亲胞兄，叫我会如何所来存心啊？什么人？是我，白如月。别官人，深夜到这个所在，有啥物代志？小女子想要见小王爷一面。别官人，若是有代志，请你明仔就做过来。我有要紧的代志，无法度通我等到明仔载，就请2位大人，你替我通报小王爷一声。别姑娘，小王爷已经困了，请你唔通搁再搅扰。如果若是有要事者，请你明天再来。哦，原来都是白姑娘啊！来来来，请进，请进。多谢小王爷。白姑娘啊，你来得真拄好。本王则伫咧困袂去，家己啉酒，搁伫咧无伴。来来来来，陪小王啉一点。小王爷，小女子有要事商讨。哎呀，先啉一杯才搁讲啊。小王爷，坐咧坐咧，有代志咱慢慢啊讲，哈。只要小王若做会当到，我一定会甲你办。小王爷，2天后无天领有一场生死之斗，就请小王爷你赶紧派官兵阻止这场的比斗。啊，是什么人要甲什么人拼命咧？是白衣童子，甲梅俊生。白衣童子是毋是甲小王同款迄个白衣童子咧？是。啊，
啊，梅俊生是啥物人啊？伊就是小女子的胞兄。哦，安尼就好咯啊！恁胞兄要甲你心上人决斗拼命，啊，搭这场戏就好看咯。所以小女子才想要求王爷你相助。这个，假使王爷你若是肯答应我，这个恩情永远我会感恩不尽。感恩不尽啊，尔。你是要安怎来报答我？这别姑娘啊，你讲啊。本王那是哦，来答应你会如何不会出情啊？如了王爷，你肯答应，大恩大德，我会记心胸。嘿，不忘迄个恩德啊！有啥路用？本王早对迄个情啊情哦。你答应甲我婚姻定，荣华的富贵，理想的一生哦。王爷无在，提婚书，阮请你自重再三思。成人之位，你是非君子，大人之妻，非丈夫。嘿，你甲白衣同主并无就三媒六证，又是还未订婚，啊，所以什么小王是大人之妻呢？小女子的心早就很乱，一世人我决定要嫁。真是嘞！啊好，你既然遐尔真决心，啊，就互伊白衣同主去死喺摩天了，看你要安怎样见夫妻咧？相爷，你真是毋肯帮忙我？我要安怎帮忙啊？白衣同主是甲小王是一个情敌啊！啊，我本王若是搁较戆，嘛袂去甲伊斗帮忙。啊，如果伊若是真是死呢？小王要带你做小王妃嘛，才有机会，敢毋是？哎呀，妄者有啥物要紧呢？就算讲我用啊失败来，哎，别姑娘，你要倒位？哎，别姑娘啊，别姑娘！哎呀，真是痴情的女子啊！相爷，既然梅俊生伊有10分的把握，可能伊真正已经连成对魂七绝。小王爷，你是毋是考虑无要赴摩天岭之用？袂用的，我非去不可。无咯，小王爷，安尼是真危险哦。危险，我也是爱去。若无去制服这位梅俊生，我都叫做公主手无烂。
心心不定。少啊，你已经啉几暗啊？唔通搁再啉啊？你在关心我？我看你暗的心情，甲往日无共，你必定有心事对无？一件代志要甲你讲，对你来讲是一件歹消息。白衣公主只会当搁活2天，也就是会当活到2月15日。你要抬？我甲伊无天命之约，有一场生死的决斗，不是伊死，就是我亡。几分七绝剑的厉害，白衣公主难逃一死。你既然敢有法度，通我胜伊，那就少少伫咧消愁，这就证明你心肝内也是有苦怕的。杀白衣公主就是我的愿望。我所担心的是，会杀掉亲情。亲情，对，我找21年才找到的老母甲小妹。你已经找到你老母甲小妹啊？是，想袂到的是，我的小妹竟然是深爱着白衣公主的白如我。要若安尼，你还阁忍心杀你，互恁小妹伫咧痛苦是？无办法，就算讲我无要谈，也无办法。这是环境，这是命运。所以白衣公主会该死，白衣公主归死不够。是无啦？你靠家你一只袂输牛咧？当时也袂死啦，不过若到明仔载哦，就会死啊！啊无恁兜是死啥物人啊？毋是阮兜死人啊！啊无你到底是安怎呢？啊莫问啦，你若知影，你会哭我一个嘴流哭地，哭比我较惨啦！我听你凊彩讲讲诶。你这哦，根本就那空的共款啦，咧理念黑白讲啦，无可能啦。你有钱无？拢摕出来借我。啊，你若无代无志要甲我借钱啊呢？是要创啥物啦？无，我都要来买棺柴，啊，搁请工人，啊，搁请师公，头来去哦，无天领收尸啊！无天领？嘿，啊无你到底是要甲啥物人收尸？你毋着紧讲。白衣公主哦，一定会死在迄个一目的梅出色哦。会七出剑下啦！哈！你讲就是讲白衣公主哦？是啦，我若想到哦，白衣公主实在足可怜的，伊的命敢若一条线，到明仔载，想了足可怜的。那你讲我你确实是有影，是我无？你有这点心无？
吼，我真甘心啦。啊，你要去无田岭哪有可能？哎呀，你莫好白讲，迄领顶吼是安尼有3箱外笑咧，4箍8担哦，拢是准领，啊讲吼自我作弊，根本就无法度通我爬起哩。我下晡讲吼，就无法度去无田岭，啊你即马佫讲吼，要买啥物棺茶，啊你要佫请师公，这要哪有路用？吼，对吼，哦，要去无田岭，都要有真深果的武功诶。是啊，哦，那安尼，白衣同志死大呀，煞无人通爬去甲伊收死哦。无毋对，啊，就是因为吼，我互别人叫了，啊，毋则武林道上的人吼，拢选伫迄个无田岭伫咧决斗呢。我人是咧担心白衣同志的代志是？哎呦，你搞错啊！不种啊，但你妈妈安尼，等你白衣同志若是真是死，你才来哭也袂吧？无啦，我即摆哭一直无机会啊了，因为我都无功夫通爬去无田岭咧，就即摆哭才对啦。我甲你讲啦，若我白衣同志吼，一定要死去啊！你知无？啊好啊啦，你两个莫搁哭啊好。你当然嘛袂关心伊，你煞毋知影讲吼，爱伊紧死，因为吼伊甲你是情敌，伊若死了后吼，迄白如我就是你的人，你信袂了紧死对毋对？伊无一定会死，也我燕仲春嘛毋是迄款人。啊无你啥物咱袂关心伊？吼，像讲我就好啦。明明知影讲吼，白衣同志伊无爱我，啊毋过吼，但我是真心伫咧爱伊。可是伊若是死吼，那我想着嘛是会哭呢。哎，公主，啊对，你敢是有功夫？啊来了，你赶紧去啊，去甲白衣同志帮忙，你去甲救啊！无田岭并非一般的地带，我就是讲有心想要帮忙伊，也无能为着。白衣同志啊，不管是安怎，你假使若是死吼，那我一世人嘛要为你守寡呢。啊，白衣同志啊，你求原谅我，我无道去甲你收死啦。无田岭的决斗，白衣同志想要胜过伊追魂七绝剑，看来这并毋是简单的代志。